您好，欢迎参观家中之夜云看房。今天我们给你介绍的是位于北约克五号 Daniel Cousin 这个豪宅哈。首先我请大家来步入到我们的晚餐厅，这个晚餐厅的感觉就是有点宾至如归的感觉哈。这里可以看到呢，我们的楼层呢有十尺高哈，然后呢可以坐可能8到10个客人哈在这里用餐。然后呢 living room 呢是跟我们的厨房呢连在一块儿的。那我们首先进入到厨房和我们的晚餐厅中间的配餐间哈，请大家过来看哈。那我们一般呢都是在这里做配餐，在厨房里做完的话呢，这里配餐以后呢送到那边给我们的客人呢来享用丰盛的晚餐哈。这个配餐间的话呢设计非常合理啊，也就是说呢它紧紧连着我们厨房。进到厨房以后呢，大家可以看到呢，这个厨房的设计呢非常合理，它有一个非常宽阔的一个操作空间给我们的女主人。然后呢它采用的电器呢，这个冰箱呢是非常知名的品牌 Sub-Zero 啊，可以看一下。它呢不仅有一个开门哈，它是双开门的，所以这边开开以后呢可以呢放更多的食物哈在这边放。所以呢对一个美食家来讲呢是最喜欢的，而且它的分层隔断呢非常理想哈，可以把各种蔬菜进行 organize， 这是非常好。而且它可以分区的一个制冷，不同的温度来控制。那这边呢是我们的一个微波炉，因为它的微波炉位置呢特别好，为什么呢？这个位置设计呢离我们的这个早餐吃的位置特别方便，所以可能微波炉的使用呢和这个台布的结合呢非常完美哈。大家可以看到，不用走太多的时间呢就可以来把这个食物呢送了过来。我们这里面呢都是铝制的大理石的台面哈，非常宽阔，而且它的厚度大家可以看到侧面哈做得非常棒。那这个房屋的话呢用的炉头呢是 Wolf 的炉头，但是全部是煤气的哈，所以呢这个来说呢它可以自动调火的温度，因为它有6灶啊，这是很少见的哈，一般的都可以看到4灶，是有6个灶头，所以呢你可以呢在同一时间呢可以摄入很多的客人，这个是非常非常棒的，特别适合在家里做一个比较大的 party。 那我们再看看它这个水箭呢，大家都知道哈，它非常方便哈，这些都是可以伸缩非常便捷哈，这些都是非常这家居的话呢是家居好男人的都是必爱哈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厨房里厨房里这是我们的早餐厅。从早餐厅的话呢，因为我们这个房子是南 lot， 所以呢我们整个这个厨房是面向朝南，那么在这里做饭的话呢，每一天的采光是非常好的。就坐在这里的话呢，喝一杯咖啡的话呢，可以看着阳光进来，读本书非常非常好。所以在我们厨房里面，特别适合那种很文艺的哈，很愿意在那里 enjoy 家庭生活。另外呢，在这里创造一个家的氛围，所以大家都很喜欢在这儿来坐一坐呀，聊一聊啊，很容易创造一个家庭一个接触的空间。就在这里面的话，我认为这也是我们家庭的一个核心点哈。那我们这边来的话呢，进入到我们的living。就是我们客厅的部分啊，这个地方呢也是非常棒，它呢在这个厅里面就有3个窗，所以它整个的采光呢是非常非常的明亮的一个空间。也就是说我们有2个窗朝南，还有一个窗呢是朝西的，这个我们叫日不落的房间哈。这里呢是一个可以坐5、6个人的空间，大家可以在这里可以看电视啊，也可以在一起呢打打牌，非常非常舒适哈。这个壁炉呢是这个房屋的设置的灵魂，你可以看到整块的一个大理石的设计一直到底。然后呢壁炉开开以后呢，它有个特别暖的感觉，营造一个大家吃完饭呢可以聊天说话的一个地方。然后家庭的话呢是我们最核心的部分，也就是这个买这个房子最重要的一个元素哈。先生或者是太太非常喜欢这个地方，就是我们的书房。那这里的话呢我们可以呢处理一些自己的生意，甚至如果作为一个专业人士，也可以作为自己的临时的办公室。将来的话呢，也可以呢在这里做一些生意的洽谈呐，或者是跟那个一些朋友啊，在这做一些比较隐私的谈话。它的位置呢，就是非常棒。另外，这个房间里面有2个窗，它的采光非常棒，所以你现在白天这里大家都不用开灯。而且呢，最重要一点是，你可以开窗户以后呢，可以呼吸户外的新鲜空气。所以在这里呢，它的整个的书房设计呢是比较前卫的。那我们传统看房子的话，一般呢太太上2楼，先生呢往 basement 走。我们现在就走的太太路线呢去2楼，见。
好，欢迎你们到二楼，这就到家里面的一个生活居住空间了。在这里面的话，你们可以看到，在我上面呢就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 skylight， 就是天窗，采光特别好。下面我们就往这边走啊，请步入到我们这个房屋最亮点的地方，就是主人房啊。哇，我们的 double door 进来以后呢，就是我们的漂亮的主人房啊。在这里面当然是太太最喜欢的空间了，也就是在我们有一个 walk-in 的 closet， 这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 closet。那我们主卧的话呢，整个的楼层举架也是非常非常高的，就在里面最高的地方也有将近10尺。我们整个的主人房呢是非常方正，这里面呢进入到我们的 walk-in 的一个洗手间，直接哈。在主人房里呢，你可以看到在屋顶上呢都有这个环绕音响。那这个房子呢，整个呢都是新款的设计，它有自己的整个的自动控制的一个系统，是全电脑的，它将来可以通过这个自动的控制呢来控制温度、灯光，还有呢音响。这样的话，这个房屋呢是个智能化的房屋。在未来的话呢，大部分房屋都是智能化，将来也可以装自动化窗帘，还有一些智能化的家居啊。这个是我们紧挨着主人房旁边的一个第二个睡房。这些所有的房屋呢，二楼的房间都是独用洗手间的，有自己的 walk-in 的 closet， 空间都非常大啊，小200尺的面积啊，也有环绕音响。好，那么它整个的全屋二楼都是实木地板哈，这个颜色也是现在非常流行的颜色。那我们下面呢就来看呢，在二楼呢还有两个睡房，一共有4个套房。所以呢，我们进入这个套房来看一下呢，这是我们的另外一个套房，第三套房哈。那它的采光也特别好，这个房间朝南有两个窗户，朝西一个窗户，所以它整个的采光是非常棒的哈。所以平时你不开灯也很亮。然后呢，它有 double door closet， 都给做了一个就是 organizer， 所以呢，大家进来以后呢，就直接可以把东西放上去哈。好，那么下面我们就去参观一下这个房屋的一个装修好的一个我们叫 basement， 这个 basement 是 walkout basement， 大家可以看看。好，那我们下面就到了 basement 的下面哈，它做了一个非常棒的一个开放型的一个类似像酒吧的空间，也就是如果我们朋友来的话呢，可以喝酒聊天，它也可以做上一个厨房啊，第二厨房。最重要一点呢，前面的话呢，这一块呢，就是可以站在这里看比赛啊，看球啊，或者家里面居家可以看电视，非常非常棒。往前走的话，就是我们的 walkout 区间哈，可以从这里走到外面去。大家也看到了它的这个 basement 的 walkout 的设计啊，是非常棒的，可以走出到后院啊，非常好。下面我们来到一个非常开阔的空间呢，这个就是可能我们先生最喜欢的地方，就是做 gym 啊，大家可以在这做健身，还有一个装修好啊。然后呢，在这边的话呢，有一个比较休闲空，一个比较开阔的空间，可以做多功能啊。所以在这个下面的话，你可以看到，可以有很多可以做的地方啊。所以这个呢，我们有一个 cold room， 那 cold room 呢？可以有一个 potential 就做一个酒窖哈，这个地方非常非常适合，可以做一个酒窖的设计。好，欢迎大家来参加我们的家中云看房，这是我们的北约克的豪宅，地点是在5号 Daniel Cousin， 非常欢迎大家再次来做客，这是我的联系方式，请大家联系我，谢谢。